大家好，欢迎回来看话题叫阿米的阿米秀。那今天呢，继续我们这个500亿计划里面的很重要一个环节。那今天我们是要讲的是，想2年做5个亿，平台独立站 B2B， 那先要搞清楚什么是工具链。那我们今天有个小小的游戏，虽然我们又请到了老朋友 Jara， 但是我有一个小小的这个玩游戏，因为我们之前聊天，我们特别的发散到大家其实都不知道我们在说什么，那我们一定要聚焦点。所以面前呢，我们有个沙漏，5分钟谈好一个话题。好了，沙漏，接着了。什么是工具链？为什么有工具链？其实工具链这个玩意在国外是比较，应该来说在营销环节中比较长体积的。它的是 struct 的意思是它通过很多 SaaS 的软件或者 SaaS 的工具，比如说我们现在所说的 Shopify，很多人都会觉得它是一个建站工具，其实不是。Shopify 它本身它是一个很完整的生态的工具。它不是一个单单只有建站，因为你发现它里面有建站，它有订单管理，有物流方案，甚至它营销环节就是那些推广的广告位都全部被准备好了。它是一个完完整整的，我们叫做是生态工具，也就是说你只要用了 Shopify，你只要用了它，你就有一整套的营销的工具给你使用。在这个情况下，我们都会说这种是一个工具链。工具链的意思就是在于我通过使用不同环节的工具，然后可以达成我跟客户之间最直接的一个链条。比如说我经常提及到为什么 Shopify 和亚马逊的区别是什么。很多时候我们其实亚马逊它也是一个足够垂直的工具链。因为你只要把你的产品放上去之后，从你的销售，从你的上架，甚至说你的物流，它可以一手给你包办。只是问题是在于你放在亚马逊上，你是要跟很多人一起去竞争，你相当于要把一个东西放在很前进办完东西，也要期待你的客户去看到你这个产品。然后 Shopify 有点不同的是在于它足够多样性。比如说你很多人上了一个网站上，他甚至是不知道这个东西是 Shopify 的，他不知道这个东西是用 Shopify 建站出来的，但他是在 Facebook、Google 或者是可能一些其他的环节，可能是朋友觉得这个网站不错，我就推送给你。这些环节然后进入这个网站上，然后通过网站进去以后，我就买这个东西。他很完整的把他的产品通过 Shopify 这个工具从达成卖家和卖家之间的一个连接。所以也就是我们的直接聊到的东西。什么是工具链？工具链是我们营销环节中我们可以跟客户直接达成的一条线。这条线可以是网站，可以是邮箱，可以是 Facebook 某个东西。主要是我们把这个生态链或者工具链用得好就可以。那我用大家可以比较好理解的方式，就是说这个就是一个把我们不同的服务，在比如说物流支付、投放广告，这个客户管理ERP 这些所有东西，那包括亚马逊它本身一些其他功能，包括 Shopify 其他一些东西整合起来，是这么理解吗？那这个本身就存在，那为什么突然间大家又开始去提这个工具链？因为我们其实也在研究这个问题，这个话题就工具链它解决是最大的痛点是什么？首先一个问题是你是有提过这个东西，但你没有意识到它是这个东西。这个是人的认知一个习惯，对吧？其次你有没有真的用好这个工具链？最大的问题来了。对，最大问题是在于我有这个东西，我知道建站，我知道用 Shopify 可以建站，那你知道其实用 Shopify 可以做 A/B test 吗？你其实知道如何跟用 Shopify 做一个自动营销工具。什么叫自动营销工具？其实去年有一个朋友问我一个很有趣的问题。他问我2个人怎么可以做几个亿的流水。2个人做几个亿的流水，我觉得可能吗？他问我，然后我回答到可能，非常可以。好简单，我们之前接触到一个，我应该是我一个朋友，他是做生物设计的。这个东西其实很偏门，很冷门。对，然后它的难处是在于我不知道怎么把我东西推到我需要的客户身上。因为生物设计这个东西，你要不就从一开始的渠道就是这个有东西。因为你可能你打广告，
或者打 SEO 或者搜上去，你都不知道这个东西能不能推送到你的客户手上，对吧？对，因某种意义上说，它好比说我们现在所说的我要用某个工具，但我不知道这个工具我在哪里可以买到。你在国内可能在淘宝，但如果是你真的是比较冷门，好像佛门或者是好像冷气佛门，那种你能淘宝上可能卖的人都没有，那就比较坑了。然后他们其实用了一个非常好的方法，他们当时候自建了用 WordPress，自建了网站，然后他们直接做 SEO，然后 SEO 这个东西大家前期就知道，只要把 Google 一挂上连接，其实是可以推送到很多一搜上去的人，他们不满足，他们还不满足，只是说你找到我这个东西或者找到这个网站就好看，很多时候也是我们为什么很多时候会只是把 Shopify 觉得一个简单的建站工具，因为很多时候你没有把它活用，比如说你有没有知道你的客户在你的网站上有留下过什么痕迹吗？他有没有点击过某个页面或者特别留意某个产品吗？其实我也告诉你是可以知道的，你会很惊讶。其实你说的这个是在整一个 Shopify 的运营过程中，或者是 WordPress 也好，或者什么 BigCommerce 也好，或者什么 Magento 也好，或者是说 OpenCart 也好，其实有很多的，包括自己写的这种站点它其实有很多的功能，而这个功能其实对于这种平台型卖家，他进入去做独立站，或者通过独立站做 B2B 的分销的时候呢，其实这里边也还是有很多的这种一些工具与工具之间的这种细微的差别。我可以这么理解吗？就包括你刚刚提到的生物洗机的试机的这个点。刚刚你其实说的另外一个事情在于平台和独立站具体玩法到底有哪些？某种意义上，独立站的玩法最精明的是你可以真的是手把手掌握你的客户的所有数据，包括我以后可能会提到的工具，这个工具的性能是一个，它可以把你的客户在你网站上的热力图展现出来。什么叫热力图？就是在于他比较爱点击在哪个点，或者他经常去浏览过哪一个产品，然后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热力图或者他的行为轨迹工具，这些其实你在平台上你自己是做不到的，因为你是平台的一个店铺，你是做不到这一点的，但我用这个工具的情况下，我可以达成另外一个东西，知道吗？我可以把它记录成。只要他看过这个产品3次之后，我就把这个客户会标注成一个特殊的用户，因为他对 A 产品看了3次、5次、6次，那你看那么多次，你肯定想买，对，你只是还没决定要不要买而已，对，那你要不要买很简单嘛，我推一个 coupon 给你，而且这个 coupon 我不用我去人手去判断你推不推，我只要在我网站上浏览过次数达到某个扩值，比如你看了5次这个产品之后，我就自动在后台判断你是对这个产品很有兴趣的，我就会用这个东西通知到我的 EDM 系统，EDM 系统我就自动发一个 coupon 给你了。我能理解你所说的这个自动营销了，其实就是这个热面的热点图，用户在他进入你的站点以后。他在不同的页面所停留的时间，包括他在整个页面的这个深度，来判断这个用户对某一个产品或者某一个属性的这个我们叫重视度或怎么样然后通过系统自动推送相应的产品的促销，或者促进他下单的这些所有的这种这个我们叫优惠也好，或者是说Kisscon 也好，或者是所有东西也好，是这么理解吗？对。那这个问题又出来一个问题了，因为在工具链里面，你看我们昨天我们也在最近也在研究整一个的电商营销的工具，这是其中一块从 CRM 到 DPM 到 APM 到 CBD 到等等，我看到了一大堆的这种很复杂的案例。那对于这种从平台到独立站，从独立站到 B2B 分销，整一个逻辑是进入的板块是不一样的。那这种的话，